今天摘了一把银菜，做了一锅面筋汤，满满小时候的味道。先来做一下面筋，300克面粉加3克食盐，加300克清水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。这一步搅拌时间长一些，直到面糊起筋。盖上盖子醒面30分钟，醒好的面加入清水，反复的揉搓清洗，直到洗面筋的水变清，面筋就洗出来了。把面筋水倒入一个大袋的盆里做汤用。接下来把清洗干净的西红柿切成滚刀块，放到盘里备用。炒熟的花生米切成水丁，锅里的油热倒入葱姜末炒香，倒入西红柿炒至西红柿的汁水，根据人口的多少加入清水，大火烧开。洗好的面筋把它扯开，放到锅里打散，再用筷子快速的搅开，加入食盐、鸡精、胡椒粉和生抽来调一下味，把面筋水底下沉淀了搅均匀，舀几勺放到锅里，喜欢喝稠的就多加一些面水。再来，在碗里打入2个鸡蛋，搅散。锅开，淋入锅里，等几秒钟，再用勺子搅动，这样鸡蛋花更好看。最后再把银菜放进来，淋出锅，加入醋、香油和花生碎。手洗的面筋比肉都好吃，从小喝到大的味道，每次做都能喝好几碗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试，感谢支持。